他喂养了无数的孩子，用雨水、河流、湖泊灌溉新生的幼苗，滋润千年的大树，用轻柔的羽翼保护孩子不受伤害，用婉转的歌声沉淀纷乱的心，亿万年来日以继夜，生生不息。即使负担沉重，他不嫌烦，不含苦，但他真的累了。关灯一小时，让他好好休息吧。为了森林，为了海洋，为我们所爱的一切，为地球关灯一小时，您我他都是改变世界的关键。